是一个业务员呢，我要替公司创造的是绩效，所以我最喜欢用的还是贸易机会资料库。再来一个，就是一个你们会主动把商机资料发给我们，纵使里面有一些商机可能不是我用得到的，可是我还是会尽量把它推荐给我的朋友，还是推荐给我的客人。我觉得我省了很多时间，那就好像我有时候会跟我的同事讲说，为什么我都会看经贸网的资料？因为我觉得经贸网对我最有利，我可以把我的时间缩到最短，而我得到效果最大。那你要如何把你的网站弄好？你真的要下功夫。比如说刚刚我讲过，就是说像产品的上网，然后你要认真每一天看它的电子报。好，电子报也会告诉你有些什么买主要来啊。好，比如说像荷兰的，或者是像不管是墨西哥的，还是说日本三洋，我觉得你自己要很认真的花时间在这上面。我们觉得台湾经贸网对我们公司的帮助非常的大啊。